去年学习修了1年的电动车充电器、开关电源，还有这种小家电。今年修的大部分都是逆变器，这2天都开始怼上焊机了。但是朋友、同事拿过来的这些小家电，能帮忙还是要帮忙修一下，举手之劳。开机正常，注水部分也能到位，屏幕显示注水倒计时也正常。正常应该能听到水泵泵水的声音，这个没听到水泵的声音。查一下是不是水泵坏了，或者说是主板坏了，没有给水泵供电。拔掉转动注水口的连接软管和主板连接的排线，不然维修碍事。第一眼就能看到这个水泵有腐蚀的痕迹，应该是滴上水了。从侧面已经能看到电机的转轴有锈迹。去掉电机的供电线，这种直流电机分正负极，红色是正，蓝色是负。电机上标的有一个加号，就是正极。主板上没有明显坏的元器件，电容没有鼓包的，铜箔也没有腐蚀的地方，应该问题不大。水泵的泵头上只有5个螺丝，拆掉以后这是泵体，拿掉这2颗螺丝就可以把电机和泵体拆开。处理一下上边的水锈，加一点缝纫机油。拧几圈就敲一下，拧几圈再敲一下，这样的话油能渗进去。现在转得很轻松了，可以试一下了。走在外面，那组件走在外面，直接接到主板上去了。走在顶部也看不见呀，也好看是吧？真的真是。这是一个同事的电吹风，看一下是什么故障。啥呀？说会转场。这是风扇缺油了吧？这是？不是缺油，不是缺油，扇叶不行了，黑壳的，我修过好几种。后面扇叶那个叶根裂了，一离心力就转起来，它就刮那个边儿。是磨了呀？对呀，跟电机扫堂有异曲同工的意思。这玩意儿我可熟悉。就是扫堂了，能看到表上都磨了。它是啥呀？它好像有的扫，有的不扫呀。我告诉你咋回事，它这个东西吧，那个扫的那个叶子根儿是有那个积劳，要裂。哦，看见了。转离心力嘛，把叶往外一甩，它就刮。看见了，看见了，就是叶子那根断了。对呀。叶的根已经快断了，能看见。对呀。要推呀！玩坏了吧？我直接硬拽了。硬拽。这个风扇叶去掉老费劲了，师傅们有没有更好的办法？按达文西说的是用烙铁先把中间给它烫掉，最后再用斜口钳把电机上的那一点给它嘎掉。那玩意儿标脸上，反正是不好受。哎呀，操！剩个芯儿没有掉啊？剩个芯儿不就好办了吗？拿小那个水口钳掐，慢慢掐。那你这个要是买新的弄上的时候，你咋弄啊？要胶粘吗？使劲往上怼呀。还是家伙事儿不行，这就可以了。对呀，你看这不下来了吗？一下嘎噔一弄。2块7毛5，2个包邮到家。哎呀。又当了一回好人。OK，扫。